免不带，食咩要客庄，拢客庄，什么话？汉语面都拢客庄，什么话？咩话是客庄？麦多不稳带，翁这里波，麦多不稳。都不稳带翁这宁波麦切燕鸥本港麦切燕鸥本港那是一年端行莫尼玛，他是我的爱子，听他的翁字麦多不稳带翁这就是雍字它翁这我就写一个这个翁字，这个跟都一样，写个雍字不一样，写个雍字不好，因为雍是这个方言是这个字，是个翁这宁波麦切燕鸥本港，有声音在云上面讲，就是水面，就仙人天使在讲。麦多不稳，有朵云带翁就是一个方言 dialect， 是不是？苍蝇嗡到嗡着，就是嗡就是用的意思，但是这就是方言。翁这宁波麦切就是声音，有声音燕鸥本港，在那云讲，在云里头讲。麦多不稳带翁这宁波麦切燕鸥本港，也有这个声音在云里讲。瑶族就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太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瑶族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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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